就在本月初，台湾自研的台湾云豹105毫米轮式坦克两辆工程样车终于算是完工了，所使用的正是自研的 XT112 105毫米火炮。今天呢，大兵来为各位讲一讲这款轮式坦克的前世今生。话不多说，咱们直接进入正题。自从 4M32 云豹装甲车在2001年正式立项，便由台湾兵整中心牵头，联勤209厂负责研制与生产。而在立项早期呢，联勤209厂便开始参考美国在2002年投产的斯崔克装甲车，决定开发一种自研的 8×8 多用途底盘的装甲车，能够通过更换炮塔实现不同的作战功能。而开展该计划的原因是台军现役的 M41 轻型坦克日渐老化，台湾海军陆战队呢已经计划将其除役，并且采购两个营的轮式坦克以补上战力空缺。为此，台湾军备局开发出了代号为黑熊的105毫米轮式坦克，并在2007年台北航太展上首次公开展出。然而该计划呢，随着相关人士的退伍便没了下文，一直到2017年才被台湾陆军步兵训练指挥部看中，并且重新启动。到了2019年，军备局以 7.78 亿新台币的预算执行代号为猎豹专案的105毫米轮式坦克研发案，计划2023年底前制造两辆原型车并完成测评，这便是第二代的云豹105。在早期的车体研制与炮塔构想方面呢，云豹105轮式坦克作为云豹装甲车家族中的一员，根据军备局初期的原始构想，一开始呢是打算以 CM32 的底盘搭配一座封闭式的旋转炮塔，开发出一款中口径轮式坦克。根据计算机的模拟， CM32 可以轻易地安装瑞士制造的90毫米低后坐力火炮以及炮塔，并不用改动车体的结构。但是台湾陆军认为90毫米火炮的火力不足，所以呢，军备局最终决定采用一门修改后的美制 M68 150毫米线膛炮。炮塔旋转与炮身的俯仰都由数位化控制的电动伺服装置驱动，但要采用半自动装填，其观测系统包括了整合红外线热图像仪、日间光学观测装置的炮手瞄准仪，以及一具车长泉州市日间瞄准仪。至于射控系统，则是包括了数位弹道计算机、中央控制电脑、整合 GPS 定位导航系统、激光测距仪以及数位化通讯系统，拥有行进间射击能力与夜间作战能力。按照这种配置呢，云豹105将会拥有与 M48H、M60 同级的火力，再加上较高的道路机动性能，有着现役主战坦克所达不到的快速反应能力，进而弥补防护能力的不足。不过虽然云豹105配置了炮口制退器和较强的液压助退机构来缓解105毫米高膛压坦克炮的巨大后坐力，但是主炮后坐力呢，对于八轮装甲车来说还是过大了。发射时炮管不能以大角度偏离车体中线，在倾斜地形发射时会有翻车的几率，行进间射击的稳定性与安全性也无法与稳重的主力战车相提并论。所以在经过几轮研发后呢，联勤209厂决定大幅度的改动 CM32 的车体结构，比如降低车高、发动机挪至车尾，以配合105毫米炮塔的安装。此外呢，换装功率更高的发动机，而这些就是黑熊项目的全部设计。至于云豹105的外部装甲，其车体和炮塔都是采用钢装甲焊接结构，除了基础的装甲外呢，还能挂装台湾中科院自研的陶瓷复合装甲。这种复合装甲模块是由金属和内嵌六角形扛弹陶瓷制成，实战时呢，用螺栓将复合装甲模块固定在机体装甲上就可以了。根据报道，这种复合装甲模块的防弹能力与国际上先进的复合装甲模块相当，而云豹105的基础装甲防弹能力为正面60度弧形区域可以抵御20米范围内来袭的 12.7 毫米穿甲弹的攻击，在挂载附加装甲之后呢，正面可以抵御1000米范围外射来的25毫米穿甲弹的攻击，其他部位在加装附加装甲后也可以抵御200米范围内射来的12.7 毫米穿甲弹的攻击。那么有一点值得一提的是，云豹105也喷涂了数字化城市迷彩，大幅提升了它在城市作战的生存力。那么云豹105的主炮最终是哪一款呢？其实项目初期，209厂原先是打算以现有的 CM32 的 PE 原型车底盘搭配一座105毫米炮塔作为概念验证车，
这辆概念车在2007年上半年完成，其主炮是以 M68 现膛炮改进而来的 M68K1， 换装了新的炮口制退器和更强的助退机，其膛压部件延长了后座距离以降低后坐力。至于炮塔呢，则是由联勤202厂研发整合，外观与过去战发中心为63式装甲运输车所开发的焊接式炮塔类似，主要差别在于炮塔尾部进一步加长，以容纳105毫米火炮较大的后座行程。炮塔顶部靠近炮盾部位也有着突出的外形，以容纳炮身下压的形成。不过由于此炮塔是202厂自费进行的先期概念研究，有限的经费大多数是用于机电、射控以及武器系统的开发整合，所以该炮塔壳的制作比较粗糙，表面大量的铆钉没有处理，有着不少焊缝。其全重为 5.5 吨，炮塔回旋与炮身俯仰都以电动机构伺服，具备双轴稳定系统，主炮的俯仰范围在-10到正17度，炮塔回旋速率约40度每秒。炮塔尾部的主炮弹仓能够储存25发炮弹，采用的是人工装填的方式。此方案的全车编制为4人，分别是车长、驾驶员、炮手和装填手。炮手瞄准仪位于炮塔右上方，配置有第三代红外线热图像仪、 CCD 电视摄像机和激光测距仪。在炮盾的左上方有一挺同轴机枪，炮塔上方左侧的舱盖前方则是一挺 12.7 毫米防空机枪。此外在炮塔两侧各装有一组8连装烟幕弹发射器。炮塔上方的横风感测器似乎是来自于 M60A3 坦克的现货。该原型车在2007年6月在宜兰进行了试射，这次试射呢，主要是为了测试 CM32 车体对火炮后坐力的承受度。期间总共发射了15枚炮弹，前5发装药减半，后10发采用全装药。炮塔的水平方位涵盖每个角度，包括最容易翻覆的正左与正右方。试射结果相当成功，原型车也并未受到损坏，被认为最可能解体的炮塔环也是完好如初，而翻车、炮塔掀翻等原本预计的最坏情况也并未发生，初步证明了 CM32 搭载105毫米炮塔的可行性。虽然初步概念测试上称成功，但是之后随着黑熊项目的落幕，该炮塔也没有了下文。不过除了该炮塔外呢，当时还有一款测试炮塔。在2011年8月世贸航天国防展中呢，台湾军备局又向外展出了一个装备多孔炮口制退器的105毫米低后坐力炮塔。该炮塔并未安置于任何一个底盘上，是先前云豹105计划的相关测试原型。此炮塔呢，全重 6.5 吨，内部编制3人，采用电力伺服装置，火炮俯仰范围-3到正15度。炮塔尾弹舱可以容纳14发105毫米炮弹，采用半自动装填模式。炮身依旧是 M68A1 火炮改装而来的 M68K1， 次武装呢包括一挺 7.62 毫米 T74 同轴机枪，一挺 12.7 毫米车长机枪，与炮塔两侧各一组烟幕弹发射器。和2007年展出的 CM32 炮塔类似，这个炮塔顶部右侧配备类似的炮首席整合光电瞄准仪，但没有独立的全轴界车长瞄准仪。炮塔的正面为楔形，考虑了避弹性能，其侧面和后面的造型却显得有些单调平直且十分庞大，很可能参考了巴西 MB3 坦克原型车的炮塔。到了2019年，台湾军备局开始编列 7.78 亿新台币执行新型的105毫米轮式坦克的研制方案，也就是猎豹专案，用来提升台湾陆军防卫作战快速反应和立即部署战力。整个专案大致分为3个部分，首先是由军备局202厂作为主合约商，系统整合与测评，中科院勇虎计划室负责整合火炮、炮塔和射控系统，总预算约为3亿新台币。而八轮战车底盘、抗弹钢板则由军备局209厂负责。至于105火炮的底盘，则是以军备局209厂的云豹二代 M2 样车为基础，配合105毫米炮塔的各项性能需求进行全车的设计与改进。根据此前公开的预算书内容，该专案会在2019年度进行武器系统规划、料件获得以及专业训练，2020年进行系统整合与技术指导，2021年度进行整合测试，2022年进行两辆战炮原型车的研发测评，最终在2023年度为初期作战测评。但是呢，之后云豹105的主炮开发却相当坎坷。
在20年10月18号，台媒报道，军备局202厂与中科院勇虎计划室评价之后呢，最终选择以商购模式从其他国家引进合适的105毫米主炮设计，并且采取内购内货的商购模式，也就是先由代理商向原厂购买，然后提供给中科院，再经过中科院方面评选之后呢，再向美国采购获得。当时军备局与中科院的评价对象包括比利时的 CMI 防卫公司与美国沃特夫利特兵工厂所生产的105毫米炮，之后便选择了沃特夫利特兵工厂的M68A2 105毫米低后坐力线膛炮。而此前在2019年，台湾陆军军备局202与209厂和中科院勇虎计划室相关负责人就曾经组成访问小组，前往美国纽约州的沃特夫利特兵工厂进行访问。依照当时台媒的报道，中科院计划采购两门105毫米低后坐力线膛炮，并于20年7月完成竞标。但是由于是民间厂商充当代理商，所以美国方面因手续等问题不允许民间厂商进入阿伯丁实验场。美方称 M68A2 线膛炮属于二级管制品，应该由军方来进行对接才可以销售，态度相当强硬。而中科院方面始终坚持以台湾法令规定的行政法人身份，这使得双方沟通一段呢陷入停滞。2021年在僵持了130天之后呢，美国陆军选择退让，于是台湾军方在3月派出申请人以及军方人员前往美国，等待6月份阿伯丁实验场的火炮试射。然而中科院与军备局人员填写军职身份前往阿伯丁测试前往时呢，却是由民间代理商申请进入军方实验场的，违反了美国军职人员需要由军方单位申请的规定，导致最后中科院与军备局的人员无法在6月底成型，致使云豹105炮塔的交付时间是拖延了近两个月。随后美国陆军部发函说明了整个商售的时间节点，保证一定会出售该炮塔，但是要符合规范。经过台美双方协商后同意，在2021年8月中旬再次在阿伯丁实验场安排火炮试射。中科院呢也同意由台湾驻美采购团人员前往实验场进行履约督导。到了2021年9月27号，台湾派遣人员在当天正上午在立法院进行业务报告，但是在质询时却披露云豹105最重要的减压炮管现在无法交货，而且要降规。那么为什么会发生这种情况呢？由于台湾军方宣称2月份已经拿到输出许可，如今降规如何能够达到当时设计的建军目标？台湾军备局局长吴庆昌在回答询问时坦承，105型轮式战车底盘已经完成，炮身呢确实还没有交货，输出许可是在2月份取得的，但是合约期还没有到，时限呢到9月底。时间来到了21年12月5号，台湾联合报向外报道，军方人士透露，对美采购的 M68A2 炮身炮塔至今尚未取得，而中科院已经严拟控告厂商，军备局已启动了替代方案，依然会按照原定日期整合出炮塔，再进行炮塔与底盘的整合，希望按照原定计划在2023年如期研制出两辆原型车。而对于所谓的替代方案是否是自制的105毫米炮管，台湾官员则向外透露，自制是趋势，但军备局目前的机具不足，短期无法达成目标，替代方案暂时无法向外说明。那么为何台湾想要使用 M68A2 炮塔呢？其实很简单，那就是该炮塔的性能。 M68A2 炮的后坐力比台军制造的类似坦克炮低 70%， 能使其安装在轮式车辆上。在美国军队中， M68A2 通常是使用 M393 系列高爆速性夜光弹，这种炮弹呢最适合用于摧毁建筑物和掩体，也能够摧毁更轻型的装甲车辆。根据报道表示，尾翼稳定脱壳穿甲夜光弹的研发表明，台军呢能够对摧毁更重型装甲目标的直接火力支援车辆更感兴趣。而台湾一些专家也认为啊，105毫米火炮发射该炮弹能够在2公里外穿透250毫米厚的装甲，由此可以断定作为台军正在组建的联合兵种营的一部分。台军是希望在空中支援或者主战坦克没到的情况下呢，直接用这种火力支援车辆能够对抗登陆部队，或者在城市环境下提供火力支援。时间来到22年3月23号，台湾防务部向外表示，202厂已经以 M68A1 型火炮为基准，开发出了 XT112 105毫米新式火炮，预定在23年6月进行小批量的炮管试制。在弹药研发部分，台湾方面指出，202厂正在进行钨锌穿甲弹的新型弹药开发，经过去年2月到4月的验证，穿甲性能已经由贯穿450毫米均质钢装甲提升到了500毫米。而云豹105样车的研发测试依然在预定日期上，今年3月
将完成首辆全车组装测试，并于6月底前完成研发测试评价，8月底前完成第二辆全车整合组装，12月底前完成第二辆车研发测试评价，23年10月底前完成两辆车的初期作战测评。虽然说第二辆样车在11月份才完成，但是与预定的计划并没有差太多。总结来说呢，虽然云豹105并没有安装美制的 M68A2 炮塔，但是台湾自制的 XT112 炮塔性能也并没有落后太多，而且自制也为台湾在这方面提供了相当大的经验，对于未来相关炮塔的研制有着很大的帮助。根据现今的计划，云豹105将在2024年进行量产，陆军计划采购222辆，海军陆战队则是60辆，共计是282辆，到时台军作战能力又将得到进一步的加强。